你穿着这个样子，还是别去追了。这怎么行呢？都不知道他们是什么来路。看他们的样子，应该是罗然门，不过这一时半会儿肯定不会来了。<laughs> 先回去。 thank you 若尘，我不是故意让你伤心的。嗯，就算你不是故意的，那我也好伤心啊。嗯，对不起嘛。别装了。 你要是想跟我道歉，你就起来大大方方的跟我道个歉，我就原谅你了。好话不说第二遍，就当我已经跟你道过歉。你不是在罗然地牢的时候也已经讲过了吗？你根本没犯什么错，也不需要道歉。害你伤心的那个人是我才对，我才应该向你道歉。好啦，这件事儿都已经过去了。那我问你啊。 你大晚上不睡觉，跑我房间来干嘛？你说为什么？我好不容易才找到你的，我怕一睁眼，你又不见了，所以我不放心。我这样看着你，我才放心一些。那你这样看着我？ 我怎么睡、啊？那你就躺在这里睡，我呢就坐在那个地方。嗯。 你又怎么了？我我可能是晚上吃的太撑了，我有点睡不着。那我给你揉一下吧。哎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揉揉就不用了，你就坐在这儿，你陪我聊聊天吧。也行，那你想聊什么？你说，今天要不是顾青的话，咱们是不是就遭了银峰的毒手了？ 是啊，我可没有别的意思啊，你可别多想。我是那么小心眼的人吗？我只是想问，为了我爹被逼婚的事儿，顾青知道吗？他也是后来才知道的。